宝宝们，咱想不想发1份钱，然后同时吃到5种口味的面？就这个啊，它有蟹黄的、咸蛋黄拌面、火鸡面、炸酱面，还有奶油火鸡面。到手价格啊，只需要花多少？8块9毛9，姐妹们。我吃的这个蟹黄的都77克。今天来个双拼，这个是炸酱，这个是火鸡面。我来口火鸡面。哇，它这个面宝们超级香，就吃到嘴里你就能感受到那个面是属于那种就很有面香味儿。炸酱面适合给娃吃，因为炸酱面整体吃起来是不是很辣的，嘎嘎好吃。爱吃了直接抽。